就是马林糖，它的主要成分就是蛋白跟糖啊。我们家蛋白是拿一颗一颗的全蛋，新鲜全蛋，然后自己去分蛋，然后留下来的蛋白，所以它一定是比较卫生、比较没有安全疑虑的。然后关于糖的部分，我们家是使用日本的上白糖跟糖粉来取代一般的砂糖。可是日本上白糖它的好处就是在它的扩散会比较快。